讲到这世界12强棒球赛，摕冠军的台湾队自古登来到桃园机场，想袂到这免税店的员工煞来撞入来，那冲到副总统萧美琴边啊翕相，搁再求这布条啊做宣传。各路名立委也在今仔日批评讲，这行为是伤过分啊！交通部长陈世凯就表示，蔡边公司的行为唔但影响到桃园机场的形象，也影响到运作。桃园机场公司也强调会甲蔡边公司罚100万。中华队伫世界12强棒球赛拿下冠军，未少球迷离高到桃园机场迎接球员胜利返来。无想到穿黄色顶衫的蔡明免税店员工，雄雄冲到副总统萧美琴的边仔来做伙翕相，要求家己公司的布条宣传，引发网友批评黄金之乱。对此，立委质疑或者萧美琴为安的国安特勤人员有所失。采蒙这个乱入的时候呢，我们国安人员居然是没有任何的作为。管制区内相形简单很多，就是维安的状况比较单纯，所以就出了这个疏漏。黄衣服的人甚至转头过来吼我们的维安人员，叫你们退后。那难道我们的维安人员就是特勤人员说一个大妈叫你退后你就退后了吗？你刚提的这段我没看到，但是我们维安人员都在旁边。另外，有立委批评，投机公司无做好事前有限的演练，要求3天内交出检讨报告。交通部长陈世凯讲，蔡明公司无机会同意就家己走入去翕相，唔但影响投机公司的形象，也影响整个机场的运作，会追究责任来开罚。国家的运动员不是让特定的公司拿来当做宣传的工具或者是道具，所以我们要求淘机公司要立即做检讨。惩罚性的一个罚款，是可以处以20万到100万这样子的一个罚款。那我们这个部分初步检讨，我们会以最高金额100万来处罚。红点名的蔡明公司是发本现实的，也毋过网友依然真生气，伫网络上发动抵制。也若蔡明公司27时搁再发声明强调，会捐出3000万块，转数来正做为期5年，培育台湾青少年棒球发展的经济计划基金。记者综合报道。